特別なスープをあなたにあげる。あったかいだから瞳の中にある私の大きな野望。みんなの笑顔が太陽を見たいにあったかいだからいつまでもこのまま私を楽しませて隠しまたいこの可愛さあふれて止まれないだからいつまでもこのまま私を楽しませて。Hello， 大家好，我是君子，我们现在在三亚，蓝蓝的天，我觉得这个酒店附近还挺好看的，有很多游艇，而且今天天气也挺好的。前面有个鲨鱼。我觉得这边的海感觉看起来舒服多了。你游一个嘛？我没有那个，学了游泳了，但是我还不会。你可以仰泳，假装可以。大家看看他的脚，不知道看不看到可不可以下？变成了米老鼠了，你的头上了。还有好几次开始，我这样指甲真往回翘。美女没气势了，美女在打蚊子。照镜子，等一下，头发乱。好，全都是小孩。今天天气好好，也不是很晒。在海边拍照。你随便拿吧。好多鱼，哇哦！抬头看到有种自己在水里的感觉。是的。哇啊！它笑了，它笑了。这早餐太多了，不知道怎么选择，就只拿了一个。好像也没有很多，我拿了好多青菜，我发现我们。要出门了。
好可爱呀！你好可爱呀！怎么看起来好好吃了？它怎么张开嘴巴的？这是鳗鱼，它在睡觉吧？跟我一样，我睡觉也是这样。怎么不流口水啊？因为在水里嘛。不知道他在干嘛，一直倒立，一直翻过来。She way too big when we pull up, give me the low. Cause off the Remy. 买了3次大喇叭，2次过山车。かけ忘れた目覚まし時計まつげの先にはもうすみれ色の春がゆ参加的最后一天，出来吃了下档直奔海参。手が生えてきたらさあ出かけようノートの隅に思い描いてた未来もしかしたらもうあの角の先に待ってるかも包了个游艇，你只还把我当手机架说？没有，我只是我说一下，我说还没有开始，我就已经开始了。太怕。嗨，现在在海上，我现在很想吐，但是我坚持拍完这个视频。我操，你好恶心！你的防晒水流着，你妈的，这上面到处都是。这条好恶心。好了吗？好了。我的头发跟从水里捞出来的一样。告诫大家千万不要来坐游艇，绝了！要么就挑在有风的时候，不然这简直是要命啊！我的妈呀！